走去拿，吃看看。那鸡排那么大块哦。 比番青的脸还大，价还蛮便宜的，65块。我喜欢这种比较厚的，然后外面很酥脆的感觉。手机店居然摆那么多公仔。今天呢又到久违的3餐企划，今天要吃的东西就是炸鸡排，超级无敌久没吃炸鸡排了。我现在应该超过半年没有吃炸鸡排了。前几天看 IG 看到有人在分享炸鸡排照片，所以我决定今天要3餐都吃炸鸡排，一次吃回本。炸鸡排减肥法。 今天的第一餐就是这个台客鸡排，但是我是没吃过这一间了。它这个超大块的，现在鸡排这么大块了，真的比我脸还大。点的是梅粉口味的，这样。它的面衣是属于比较薄的，所以不会那么脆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它的肉蛮有汁的，我很喜欢梅粉的味道。原本还蛮担心说第一餐吃炸鸡排太油，不过这间吃起来不会那么油，而且肉又很嫩。我跟你讲，这块是85块钱。 偏贵，可是很大块，吃的非常饱足感。吃完了，第二餐我们来到手机店，老板，泰克鸡排，泰克鸡排蛮有名的、啊。阿德很厉害哦，我请他帮我订鸡排，然后就是我自己走去拿，吃看看。那鸡排那么大块哦，比番青的脸还大，价还蛮便宜的，65块。我喜欢这种比较厚的，然后外面很酥脆的感觉。手机店居然摆那么多公仔。 它属于那种咬下去比较不会有汁的，它皮比较脆，可是它肉比较不会炸那么多汁出来。手机行现在在征员工，来这边应征，起码点，对，2万5至3万块。对啊，有兴趣的可以来这 FB 这边私讯，可以来应征。对，可以填履历表。好像很漂亮。仲仲已经下班了，对，我下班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刚点完鸡排，鸡排就是外面这间，在外面这边，不知道看不看得到，一眼大鸡排。现在我们已经拿到鸡排了，我要去手机行那边第二个位置来吃鸡排。好，各位，现在我们已经到了手机行这边啊，这就是小白眼鸡排，现在它皮没那么脆，但是它的肉比较多汁。它肉都是有汁的这种，久违的蒸啊！自从上过曾国城节目之后，只有喝过一次。你看这肉都汁，吃鸡排很久了，超级无敌久没吃鸡排了，至少半年。从去年开始，我们就很少吃炸的。真是每一间鸡排店都有自己的风味，一吃就知道说是不同间了。吃完了。 以上就是今天的3餐都吃炸鸡排计划。追踪仲仲的 IG， 还有追踪我的 IG， 帮忙去督促仲仲看看会不会每个礼拜天都准时上片呢？那如果之后还有什么想看的，在下方留言告诉我，我每个留言都去看。要这样，拜拜。